进口蛋争议持续延烧，有一批从巴西进口的鸡蛋标错了保存期限。而根据食药署掌握，业者只有在国内的一家连锁超市通路贩卖，已经上架了2000盒，也预估可以回收600盒到900盒左右，也研判可能已经有上千盒都被消费者给买走了。而目前业者已经逐点回收清点下架完毕。食药署在追查之后也表示，鸡蛋在巴西境内时确实有做涂蜡喷膜延长保存期限，但是经过国内业者洗选之后并没有喷膜，因此食药署也坦言确实有可能会把涂蜡给洗掉。由台农蛋品供应的一批巴西进口蛋却标错保存期限，还上架贩售。食药署追踪清查，业者只有在一间连锁超市通路贩售，已上架2000盒，预估可回收600到900盒，研判有上千盒已被消费者买走。目前业者已逐店回收清点，下架完毕。第一个，当然他可以依照规定可以去退货，或是他已经吃完了，那就不用担心，因为这些产品都没有逾期。看看这批巴西进口鸡蛋是在5月25号到27号装船，国内业者洗选日是在9月6号当天标示为制造日期，再往后推一个月保存日期，因此标示为10月5号。不过按照原厂标示，保存期限是110到120天，应该9月底就到期。这回业者标错保存时间，食药署也下令要限期改正。而台农这批巴西进口蛋，保存期限长达120天，在巴西出货前有涂上食用蜡，并以冷链运送，但外界质疑进口后经过国内业者洗选，蛋壳上的蜡是否会被洗掉，保存期限也因此缩短呢？多多少少会把那个蛋壳原本不管是天然的或是先前在有涂蜡的都会部分去除，这是一定会的。我们会持续在关注这个议题啊，但是目前没有看到说这批进口的蛋保存4个月期限的这些蛋，有看到在4个月内有变质腐败的情形。食药署强调将持续追踪，每年查验鸡蛋约5000件，且边境蛋品是100%查验，严格把关。只是消费者还是希望类似食安疑虑别再发生。记者台北综合报道。